而我们说啊，之所以这个在网上的十问卫生部长能激起这么大的反响，其实它主要反映的不光是一个基层医生个人的感受，更多的还是这几年啊在医改过程当中所遇到的一些最尖锐也是最为现实的矛盾和问题。所以我们看各家媒体呢在报道这个事件的时候选择的角度就各不相同。比方说像新快报说啊，这个医疗行业不可追求利益最大化，然后呢这个山东商报说做医生注定不能成为李嘉诚，他主要还是突出这个公益性。中国青年报说呢年轻医生过得幸福，医改就能更进一步啊。然后中国广播网说这个医生劳动服务价值长期被低估，他主要还是说的这个医生的待遇问题。然后北京青年报说医生患者啊都是医疗冲突的受害者，他其实就是说这个医生和患者都应该去重视他。尽管说报道的角度不同，但是卫生部副部长能够主动的对网络上这样一个帖子做出如此详尽的一个回应呢，媒体也是为之叫好的。我们来看现代金报啊，他就说无论是医生的追问还是卫生部领导的高度重视，它其实都是一种社会正能量的一种需要的体现。因为只有对话了才会有合作，才不会有人心隔膜，只有面对问题了才有可能去解决问题。另外呢，黄副部长的这样一个回应其实也里面有一些信息量，比方说他在告诉大家在医改的过程中啊，对患者的关怀和对医生的关怀它其实是一体的啊，我们不能顾此失彼。所以呢在这次两会上关注医生也成为了大家的一个共识。比方说我们来看3月6号全国政协委员赵东科啊，他就说这个医改最根本最重要的环节啊是谁呢，就是医生啊。还有代表我们来看葛明华，他是在浙江日报上建议说国家要加快制定基层卫生人才的队伍保障长效机制，培养好稳定住基层的医疗人才队伍啊，要稳定住医疗队伍。还有一个也很关键是什么呢，那就是待遇的问题。我们来看全国政协委员陈天桥，他就提出医疗改革最核心的问题啊，就是提高医生的待遇，这样才能推动医疗改革。他建议医生的这个福利待遇要逐年的去增加，而且要加速中小城镇医疗基础设施建设，并鼓励年轻人去学医去从医。科技日报说呢，现在一些医药分开试点的医院呢，这个医事服务费一般是42块钱到100块钱不等，但是在一些社区医院一般的诊疗费只有10块钱，这样一个悬殊的差距呢就会严重的打击基层医务工作者的积极性，造成人才流失。所以医改的新政要惠及医患双方共同的利益。说到这里大家也应该能够明白，就是这个医生患者他们不是矛盾的对立面啊，但是呢现在我们也确实发现有这种以药养医的情况下，有一些医生为了自己的利益开大方子啊，他们从患者身上想着法儿的赚钱。所以呢新京报就说要改变这个问题呢，还得从医院的利益分配啊去着手改革，引导医生多为患者去服务，让医生通过服务来赚钱啊。这确实我们能够看出就是这样一个医改呢，它是很复杂的一个利益调整，各方的利益都得兼顾，这样才能调动所有人的积极性，才能让改革呢往深水区去推进。过去几年啊，如果说这个医改最重要的成果是重新明确了医疗卫生事业是政府的一个基本公共责任，那么未来怎么让医生的收入更阳光，让医生的心态更阳光，为患者呢也提供更多更好的服务，恐怕还需要更有力的财政托底和制度保障。